慈，打，号召你们苦难深重的妇女们拿起枪来，向万恶的旧社会开火。现在我代表中国共产党群来特别委员会、中国工农红军群来独立师向你们授予军旗。接旗的是个女官吧？我们这没什么当官的，是连长。连长？连长有多大？连长啊，女兵他都管。我去找他。